是那是那年逼了，陈老师真的那样子啊？妈了个逼的陈老师！实际上，那没得一个自由的东西来的，我这个当然。几层隔板带几个抽屉，和成品家具的完整度呢有哪些不同啊？等等等等。因为有时候就可能会影响日后的使用。这个在某些已经经历过一次赶紧停起来，赶紧道歉，能够深切的体会到了。其实这个家装。干嘛脸白男人？先洗脸，先洗脸，再洗脸，这就是然后哎。干嘛？我是狗子。